若遇到怨憎毒害，安然忍耐，无报复心，无反报心。学佛的同学一定要学，这是大乘的根本戒。我们是凡夫，没有神通，不知道前世的事情。那个人回报我，陷害我，他为什么不学，不去回报他，陷害他呢？为什么专对我来呢？啊，他认识的人那么多，为什么对我一个？一定有原因呐。原因不外乎两种，一种是冤冤相报，我过去曾经害他，今天遇到了他来害我，一报会一报。啊，你要搞清楚了。笑一笑就了之了，不是，这笔账消了，账了了，啊，再转过头来了，见面就是好朋友了，没有那种怨恨心了，消掉了。这是一种。另外一种，菩萨修行要遇到考题了，孟子所说的天将降大任于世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饿其体肤，行拂乱其所为。啊，故意来惹麻找麻烦。所以动心人性，正义其所不能。就是考试你的，啊，看你能不能通过，不能通过就淘汰掉了。要能通过的话，下面有重任、重要的使命交给你。啊，这是上天选拔人才考试的手段，看你能不能通过。啊，能通过，被选中了，都是好事，没有一样是坏事啊。啊，所以人头脑要冷冷静啊，遇到外面境界要不为他所动，你才会看清楚看明白啊。你处置的方法是智慧，是功德，啊，方法恰当是功啊。自己你看冤结化解了，境界提升了，这不是功德吗？啊，所以无论在人世环境当中受到什么样的委屈，不可以有报复的念头，不可以有怨恨的念头。啊，要心平气和，你立刻就感觉到你境界提升了。啊，你修学真有进步了。啊，以前不能忍，
小小不如意就动肝火。现在能忍，啊，大的怨恨都可以不计较了，啊，都能够原谅别人，啊，自己认真去反省，别人是我的过失，由则改之，感谢他提醒我。我改过自新，没有他冤枉我，也不必追究。啊，提醒我，绝不会犯这个过错。啊，所以对于回报、羞辱、陷害的人，都抱一种感恩的心。菩萨永远生活在感恩的世界里，这个多好啊！把这种样子做出来，让社会大家看到，这就是弘扬佛法、教化众生，这是用身教。我做出样子，告诉大家，忍辱是德行。是应该要修学的啊！我认真在修啊！你看修这个，对自己身心清净，身心健康，幸福快乐，从这来的啊！也有怨恨，也有对立，也有报复，戾气就现前了。啊，那叫业障现前呐！啊，想尽方法来报复，到最后是两败俱伤。如果对方也不服，这个怨恨就变成生生世世冤冤相报，那何必呢？这个事情因果里面多啊，历史上也有好多例子。大乘佛法告诉我们，一切众生跟自己是一体，一体还有什么报复呢？啊，这种三途烦恼是自己害自己，必须要把它断掉啊！三途是贪嗔痴啊，忍辱能断贪嗔。那么第二种呢，是安受苦忍。苦是我们自己造的不善业所感召的。啊，那个地方真的说，如果遇到水灾、火灾，啊，刀杖呢，多半是指战争。啊，水火现在认为是自然灾害。啊，刀兵这是人祸，天灾人祸啊。我们一生当中都经历过啊，而且经历时间很长。啊，中国跟日本有8年抗战呢，非常辛苦啊！啊，我们正好碰到
抗战爆发了一年，我十一岁。抗战结束，我十九岁。啊，在苦难当中长成。那么这些灾难，天然人受。知道这个事，共业别业。大环境是共业，个人的生活际遇这是别业。啊，总而言之，遇到这些灾变，心要清净。心要定，乱世、贪嗔痴慢疑这些烦恼容易现前。那么现前就会造业，造业当然有果报，果报都是不善的。啊，纵然眼前得一点小名小利，那我们要想到将来的因果，有这种警觉性，好啊！啊，不敢为非作歹。啊，纵然做的是不善的，自己会收敛，自己有分寸。啊，不敢造大恶。啊，这是受苦啊，受苦受难的，要知道人呐。第三一类的，这是对于学佛、佛法的理太深了，太微细了，修学的时间要很长，如果没有耐心，不会成就。啊，即使是敬宗这个法门。这个法门说起来容易，实在不容易。啊，真心、真愿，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，几个人真正能做到？啊，大势至菩萨教给我们。都摄六根，精念相继。这一句话了，真正把这句话做到了，不是容易死啊！真做到了，这个人肯定往生。不但往生，肯定是上辈往生。啊！为什么？凭什么？凭他能收摄六根，精念相继，就凭这个。啊，这是什么人的境界呢？化身菩萨的境界。可是，也往往愚夫愚夫啊，哎，他也能做到。啊，在智慧见解上，他比不上上上根人，差太远了。但是在修行功夫上，居然是一样的。上上根人也是真心切愿。
啊，真心切愿就是发菩提心。啊，一向念佛，专念阿弥陀佛。这个阿公阿婆他什么都不知道，但是他也是真心切愿，他也专心念佛，在方法上跟上上跟人呢没有两样啊，完全相同啊，所以他们的果报相同，不可以轻视啊。啊，那些下下根人确实在这个人世间没有人瞧得起他啊，可是他的成就一般人决定无法跟他相比啊，所以这个是不能不知道的啊。地刹法人啊，地是真实，察是观察啊，认真观察一切事出世间法要有耐心去学习，这个人是耐心啊，长时间去熏修啊，在底下解释，为地身诸法，体性虚幻，本无生灭的。这三句意思很深。唯有上上根人，他懂得。啊，他在一切诸法里头，如如不懂啊，也就是他知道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四句要是说成一句，就是不断之物。诸法实相啊，他了解，所以能够在一切法里头不起心不动念，就是不会被外面境界所动摇，这叫法人如如不动啊。啊，这个人决定成就啊。那不能忍的人呢，今天听说这个人的法门好，想学。明天呢，又有一个人说那个人的法比这个人更好。啊，他又放弃了，再去学。这个人会不会成就？不会呀，心里头没有主意呀。古人说，这墙头上的草啊，随着风啊，两面倒啊。这是说心性不定，忧郁不决，那又怎么办呢？听经啊，这就是印光大师夜深教人。啊，教学佛的人，佛说84000法门，每一个法门都是由经典做依据。离开经典，你怎么修啊？啊，经中所依靠的经典，无经一论。
无间议论要真的通达了。念佛的方法很多啊，祖师大德给我们讲100种方法，那是归纳，实际上太多了，你看《华严经》就晓得了。啊，《华严经》善财53参，第一个参访的吉祥云比丘，吉祥云比丘为善财童子讲了21种念佛法门，这21不是数字，21是密宗的表法，代表大圆满。那个大圆满就是84000法门，就是无量法门。啊，21种念佛法门就是说明，不仅是释迦如来，十方三世，一切诸佛所说的一切经论，通通都回归到净土，也就是净土这一门，就包括所有一切法门。然后再告诉你，这一句南无阿弥陀佛的名号，包括净宗所有一切法门。啊，净宗包括无量法门。名号又包括了净宗一切法门，你先听听这味道。你掌握了这句名号，就是掌握了无量无边的法门，你还能动摇吗？啊，你真正把这些理事都搞通、搞明白了，你的信心才叫真心，才叫坚信，永远不会动摇了。你往生才有把握。啊，《观无量寿佛经》专讲净宗的理论跟修学的方法，啊，净宗的理论建立在是心是佛、是心作佛的基础上。决定没错，因为你本来是佛，现在又想做佛，哪有不成功的道理？啊，方法说了16种，16大类呀，每一类里头都无量无边。啊，这16类里头有14类属于观想。啊，观想是大乘法修学最主要的方法。啊，除这14种之外，有一种叫观相。有一种叫持名，持名放在最后啊。放在最后的意思是说明方法里头最重要的方法摆在最后。
古代的文艺表演，最后的节目是今天排出去所有节目的精华放在最后，叫压轴戏。那为什么呢？最好的摆在后面，让人家来观看的一定看完，他不至于中途去走，中途走怎么好的没看到，这好的摆在最后。啊，所以会看戏的人，他就看最后。啊，那一场戏快了，他再进场，他前面不看。那是行家，内行人。啊，那么净宗的方法，修行方法，压轴的是持名念佛了。不是观想啊，也不是观想啊。啊，这一个法门，普悲三根，立顿全首，不可思议。诸佛如来对于阿弥陀佛的赞叹，称他为光中极尊，佛中之王。为的是什么？就是为了他提出持名念佛的方法，太妙了。啊，这一句名号，含摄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圆满的大法。可惜人没人知道啊！我们学佛学了十几二十年，才知道有这回事情。谁知道信心不深啊？加上这些年来。不断提升的，啊，这一次讲《无量寿经》是第十二遍的，对于名号功德，才确实有一些深刻的影响啊，没有丝毫怀疑了，知道这是宝啊，法宝啊，一切法宝当中无上的法宝，就是一句名号。至持名号，没有一个不往生的；往生极乐世界，没有一个不成佛的。无上成佛之道，专念阿弥陀佛，我们这一生能遇到多幸运呢、啊！啊，多难得了！啊，遇到了，要是把这个经典疏忽了，念佛疏忽了，要真可惜。确确实实是百千万劫难遭遇。
啊，无量劫来稀有难逢啊，我们遇到了，我们逢到了。换一句话是，我们在这一生成佛的机会有了。那关键呢，我们认不认识他，能不能把他抓住。啊，这是自己的善根福德因缘。啊，不能说我们没有善根福德因缘，没有啊，你听不到。你这一生学佛，你遇不到下莲居老居士的汇集本，你遇不到。啊，纵然遇到了，你没重视他。你没有认真去学习，就是你不理解他。啊，这都是遇到等于没有遇到。啊，可惜。啊，遇到真正理解。真正明了，你决定生信心，你决定肯发愿，啊，你决定在一生当中成就，你的问题解决了。无量劫来生生世世，没有办法脱离六道轮回。没有办法把自己提升像诸佛菩萨一样的境界。啊，这一生遇到这部经，遇到这部注解，认真学习，这个机缘就具足了。修学过程当中，自自然然，什么境界都能忍。啊，在境界里学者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。啊，在这个世界，随缘妙用啊，为众生做出最好的修行榜样，特别是弥陀弟子的榜样。啊，这是人入度的三个心门。啊，我们再看第四，毗梨耶波罗蜜，梵语毗梨耶，翻成中国的意思是精进。可以度懈怠，啊，懈怠也是最严重的烦恼。人有懈怠、懒散，他不能成就。啊，所以练心与法了越近。静心悟达了明镜，这是解释精进两个字。精，简单的说，纯而不杂。我们在佛法当中练心，
法多啊，84000法门，无量法门，我们在这里只取一门，这就叫净。啊，我取其精华。佛法在中国分8个宗派，大乘，中国没有小乘。在日本有13个宗派。啊，我选择这一宗来修，这是净。一宗里头还有派，派别也很多。啊，这些派别里头，我选一派，那叫经中之经。这一派里面还分呢。啊，比如说大乘里面，我们玄净土宗的经。啊，净土宗里面，我们选无量寿经。哦，这就经中之经。无量寿经现在有9种版本。啊，我在这9种版本里头选择下联句的好几本，那就是经中经又经。啊，我守住这个法门，我专门学习这个法门，其他的我统统放下。这叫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。勤修善法了，心无懈怠呀！啊，这真精进呐！这个精进的速度就太快了。你走的是直路啊，没有拐弯呐。啊，这就是告诉我们一门。啊，只学一门，专修。啊，这一门里面还好，现在还没出第二种。夏老的汇集本。现在注解只有一种，啊，黄念祖老居士注释。如果将来还有别人注解，那里头又分了，啊，比弥陀经，弥陀经注解有很多，一哪一个注解，就是能又成立一个法门，啊，莲池大师的疏钞。藕益大师的要解，优希大师的圆中朝，啊，这是弥陀经注解里头3个代表。啊，弥陀经古今注解几十家之多，你选哪一家？啊，越分越细呀！啊，所以
我们学习诸己，年轻的时候老师指导啊，教我们要以古著为主，不能用今著。为什么？古著这些祖师大德了，可以说决定是有修有证，都是正果的人呐。啊，才敢著书立说，这些著作流传给后世，经过多少人眼目？啊，这些看的人都肯定这个柱子没有错误。啊，惊人的东西没有经过考验呢，有没有错误我们不知道啊。啊，古人的东西经过千百年的检验，那些读者都是经验，可靠。新产品没有这个经过检验，靠不住。啊，这是老师教我们选古著的理由，有道理，不是没有道理。啊，那么尤其是现在经人注解，第一个，他们的定力没有古人深厚，他们的智慧没有古人那么深广。为什么？智慧是从定里生出来的。啊，这不是知识。那经人所学的是知识，不是智慧。啊，经人东西从哪里来？广学多闻。啊，他看的东西多，读的东西多，记的东西多。啊，换一句话说，他的知识面很丰富。他搞的是这个，他没有智慧。智慧跟知识是两桩事情，这个我们一定要分清楚。啊，佛经、中国传统儒释道这三家的典籍是智慧，不是知识。啊，不能把它看作知识，看作知识就搞错了。真东西你学不到，你学了之后，能说能讲，你得不到受用。啊，智慧能说能讲，能得受用。不一样啊！啊，智慧决定是从戒定慧来的。那么今天些专家学者没有戒，没有定，哪来的智慧？啊，智慧是个什么样子？你读读《坛经》就知道了。
多念几遍，念个二三十遍，你慢慢去回味，智慧是什么样子？啊，首先你会想到，慧能这个人是个普通的人，啊，这个人命也很苦。很小，父亲就过世了。啊，好不容易母亲把他带大。啊，我们相信，他24岁的时候，母亲也不过是50-60岁吧。母子相依为命，啊，生活靠苦力，每一天上山上就砍柴，跳到城里面去卖，一担柴很便宜。那个时候还用铜板。三个铜板，我记得很清楚，是1分钱，1毛钱是30个铜板，1块钱是300个铜板，但那铜板很值钱。啊，小时候我们上学，啊，母亲给一个铜板。上学去就能买一个油条，一个烧饼，啊，一杯水，你看早餐就解决了，一个铜板。啊，一担柴火很便宜，也不过就是10几个铜板而已，像不到1毛钱。1毛钱30个铜板的，啊！但是他一家两口啊，10个铜板一天生活费用就够了。啊，抗战时候那个时候的生活，啊，但是很辛苦。啊，云的偶然的，啊，他那一天的柴卖给一个客栈，啊，客栈是旅馆一样，规模很小，一个客栈只有几个房间，啊，有5-6个房间就不错了。啊，客栈里面听到有人念《金刚经》，啊，他站在窗口，那个时候的窗户纸糊的，没有玻璃，纸糊的窗户，啊，听得很有味道。等他念完了，他就敲门。啊，里头人把门一开。看到这个年轻人，啊，跟他讲，你刚才念的是什么？很有味道。是我刚才念的《金刚经》，他把他听的那一段，啊，他体会到的意思讲给他听。啊，这个居士感到非常惊讶。啊，当然问他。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住在哪里？你干什么事业？啊，有没有读过书啊？有没有学过佛？问他。
他什么都没有，居然能听得懂《金刚经》，能够把意思讲得这么清楚，这是奇人呐！立刻就劝他到黄梅去参访无族任何人。那家的老妈妈怎么办呢？这个人拿出10两银子，可不得了啊！10两银子的时候，他一年都花不完了，给他算安家费。找几个学佛的朋友照顾他妈妈，让他安心，到黄梅去求法。你知道这么一段故事，你就晓得，智慧跟知识是两桩事情。有智慧的人一定有知识，有知识的人没智慧。智慧能解决问题，知识解决问题有局限性，而且有后遗症。这个我们现在很清楚啊。东方，在中国，在印度，教学是教你求智慧，不是知识。所用的手段全是戒定慧。你看同盟教学。6、7岁的小孩刚上学，这同盟、启蒙，就依照戒定慧这个原理，来教小孩。戒是规矩，小孩要学守规矩。规矩是要小孩用在日常生活当中。回家怎样孝顺父母？友爱兄弟。尊敬长辈，叫这些回去振作这是实学让他养成习惯这做人的基础，做人的根本知道长幼有序。这里面学忍让，忍让不是大的让小的，小的让大的，比你年长，你对他就要尊重。大的要爱护小的，小的要尊重大的，从小养成。如何修定？这大事小孩也会胡思乱想，如何防范他？不胡思乱想，想出个什么方法呢？背书。背书他就不胡思乱想了。所以要晓得，背书主要的第一个意思是防止小孩胡思乱想的，修定的。
书念背的人那是副作用啊，那不是主要目的，主要目的是让小孩心定，保持清净心、平等心。清净平等就是你本有的，不是外来的。啊，所以他念书别有目的。啊，念多了、念熟了，不就会背了吗？啊，会背了，这一本会背了，背得很熟了，哎，再挑一本叫你背，总是不让你闲着，啊，不准你胡思乱想，你所想的是这个经里的经文，这个可以，啊，以外的不可以，修定。所以，小朋友早的8、9岁，智慧就开了。从哪里看呢？从他写文章看，小朋友初级小学的作文，我们就看到了。作文不长啊，只有几十个字，大概都不超过100字的，写得非常好。啊，小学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哎，6000年，着重在这些方面。啊，可是高等小学大概11、12岁，那文章就写得非常好。啊，真有一点智慧了。啊，这个就是戒定扎根了。啊，如果是考取太学，啊，那是国家办的学校，啊，考取之后。接受国家的深造，将来成为国家的公务人员。所以太学就像现在的党校，为国家培养干部。啊，这个里面教学着重在研究讨论。啊，所有这些教材都是你已经背过的，你都很熟悉。啊，太学里头也分科。啊，这个老师是专讲《礼记》的，你学《礼》的就跟他学。啊，专讲《四书》的。你就跟他学四书，啊，上课的时候不用课本了，为什么？都会背。学四书，这老师会背，学生也会背。说到四书，第几页、第几行、第几个字，都知道，他背的那么熟，这就精了。古时候也有科学概念呐，啊，那个时候书是木刻板，一面10行，两面这一页20行，1行20个字，没有标点符号，不分段落。所以整整齐齐，啊，天下科书都按照这规矩，
所以不管哪里开的书，说第几页第几行都是一样的，这就科学了。不像现在每一个排版的页数行数都不一样，一定要找哪一年的版，哪一家开的排印的，你说多麻烦。这跟古人比差远了，古人不管哪一本书的时候，页数行数一定一样的，所以说第几页第几行第什么字大家都知道。啊，古时候没有版权的，所以有钱的人家啊雇这个刻书的啊，自己家里可以印书啊，刻版啊，私人藏版的啊。小学是不讲解的，只读，老师只讲你读，不讲啊。那老师讲都是讲故事给小朋友听，啊，书背好了，背得很熟了，好，讲故事。那些故事都是孝悌忠信、礼义廉耻，想想都有故事，那就是从前的教材。啊，讲给小朋友听，小朋友慢慢都接触了，啊，都学会了。德行教育是从这样培养的。这古时候教育，小孩身心健康，他没有负担了。现在小孩好可怜呐！啊，学的东西一大堆，累死了。啊，所以我们看到今天社会情形。来生可不可以到人间？不能来，人间太苦了。我们那时候来的时候，小孩还不错，啊，童年过得很幸福，很快乐，啊，住在农村，一生读书，老师跟父母对我们没有要求。啊，从来没有提到分数。啊，我的父母对我的时候，年年升级就可以了。啊，不要留级。啊，就这么一个标准。我们也满足家人的希望。啊，我参加考试，我一看题目。答题算到65分我就交卷了，后头会做也不做了，为什么？及格了。啊，我考试没有拿70分的，但60分以上不到70分。啊，第一个交卷。啊，老师都感到我很奇怪，不给人争分数，不给人争名次。啊，而且学校功课很简单，我听讲的时候专注，听老师讲课，不需要温习的，考试就能够答复，就能保持60分。啊，这个方法很好啊，所以我有很多的时间看课外的书籍。啊，学校图书馆，你会看到我常常在里头，我在里头找我喜欢读的书。啊，所以读的很多，变成什么？常识很丰富，同学都不如。
啊，有常识就有辩才。啊，所以在学校功课虽然不好，我是学生头，同学都听我的。啊，老师对我也很爱护，让我这个头做得很好，不做坏事。啊，对同学、对学校都有好处。啊，所以学校连校长、老师对我都很欣赏，但是就奇怪，为什么不去拿好分数？我告诉好分数没用啊，升级就行了，何必呢？啊，你看从小就不跟人争，不跟人争好啊，好处太多了。那么这些地他法人呢，这就是求学，事出世间法，通通用得上的。啊，这个地方讲的佛法，这佛法大乘讲得高。啊，为什么真正地他就是观照？张家大师给我说的看破。啊，就是这一条，把一切法看破了，与一切法不分别，不执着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这是佛的境界。啊，如果你不知道它的真相，你把假的当作真的，你就吃亏了。假的当作真实，你就有分别，有执着，有起心动念，就错了。这个知见是六道众生的知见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，这是如来的知见，化身菩萨的知见。所以化身菩萨在一切法得清净心，得平等心，不生烦恼，不造罪业。啊，这是忍辱波罗蜜。波罗蜜是梵语。中国意思就是圆满，啊，要照字面来翻就是到彼岸，啊，我们中国人讲道家，讲的比较斯文一点的，就是圆满，啊，功德圆满了，啊，忍辱圆满。能忍才有精进啊！不能忍呢，精进谈不上啊。这文里头教给我们，勤修善法，心无懈怠呀。
经云：“菩萨普法众也，常修非懈，诸有所作，恒不退转，是名毗梨波罗蜜。”啊，精进波罗蜜。啊，普法众也，前头是菩萨，菩萨普法众也，众也是造作，啊，业就是造作，事业。菩萨的事业，决定是利益众生的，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，这是菩萨的本愿。怎么落实？落实在断恶修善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众生的苦是恶业造成的，众生的乐是善业的果报。菩萨知道因果。今天这个社会苦啊，什么原因？众恶之所感。现在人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，都是向着是我也，很少人有是这样的念头。啊，啥道因？真的到了饱和点了。啊，我这两天听刘素云老师。这一次在这边报告的光碟，他所说的那事情，我都不知道。讲啥道理？讲得非常微细，讲得非常清楚，举出很多例子。没有一句是假话。我听到之后，我都感到害怕了。众生造这些恶业，哪能没有果报呢？这国报什么？国报就是灾难呐！无论是别业共业了，这太可怕了。啊，这个光碟要大量流通，希望能够唤醒这一些迷惑颠倒的大众。要回头，要改过，啊！不回头不改过，他们的前途一片黑暗。啊，不仅仅是死亡啊，死亡之后到哪里去啊？地狱恶鬼出生。不是人道，他不像人呢。
中国古圣先贤讲人道的标准，五个字：仁义礼智信。啊，《左传》里说：“人气长则妖心。”常就是无常，就是仁义礼智信。啊，如果这个人不仁不义，无礼无智无信，他就不是人了。啊，所以人气长，气是放弃，无常，现在完全放弃了。那怎么样？妖心。这个社会就是妖魔鬼怪，那怎么可能没有灾难？肯定有啊！啊，我希望我们敬宗同学，所有认识的人，这个片子光碟了，都要放在家里。在家里面放给大家听听，先度你一家，让你一家求过来，再给邻居。啊，这个光碟大量流通，啊，可以送给邻居，送给大家看看，决定有好处。啊，也让大家晓得佛教在搞教育，搞伦理道德教育和救人的教育，救社会、救国家、救世界的教育，要从这里救起。人不回头没办法。啊，他在这里几次讲演，我还没去听，没注意到。昨天听听，我这内容讲得太好了。啊，刘居士没学佛之前，他是共产党员。是政府官员，啊，他是处长阶级。年轻时候做过老师，教过书，教过小学，教过初中。啊，他所说的话是经验之谈。啊，从他谈话里头，我们意识到社会的危机。如果不回头，国报决定不能够避免。这个国报就是灾难。这灾难从哪来的？是我们不善的心。不善的行为所引发的。我们真正能够改过自新，回头是岸，灾难就能化解。啊，这些光碟大有益于真教。啊，政治希望社会安定和平。啊，人民希望每个人一生能过到幸福美满的生活。啊，他这个教育非常有说服力。啊，要多流通。经典上告诉我。断恶修善，改邪归正，
端正心念，要努力精进，恒不退转啊。那么精进也有三种，第一个是比喻披甲精进啊，这个字念披，古时候打仗的时候，将士冲锋身上披的铠甲啊，保护自己身体叫披甲啊。现在战争也是这个意思，你看冲锋陷阵是用战车坦克车在前面啊，士兵在后啊，坦克车是装甲的。为其大誓愿心呢，修诸身心啊。菩萨用什么为铠甲呢？用宏愿，四宏誓愿，这是菩萨的铠甲。四条，第一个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要发这个大心，要救苦救难呢、啊，看到众生苦，就要伸出援手去帮助他，帮助他离苦的路。那苦从哪里来的？菩萨知道，苦从一切不善的念头、不善的言语、不善的行为所造的恶因，感召的恶果，是这么来的啊。于是断恶修善呢，就有了方法了啊。这个离苦得乐就有方法了啊。离苦得乐一定要教他断恶修善，要把恶因恶果、善因善果讲清楚、讲明白、讲透彻，而且做给他看啊。你看心性善良的人，他多快乐，他多幸福啊，他看到了他心里就服了啊。不看跟他讲，他有时候不相信啊，看到之后他服了。特别是我们自己，我们在没有学佛之前，没有接触传统文化之前，跟他一样也迷啊，也造罪业，但是没有他们造的那么重啊，所以接触圣贤教诲很快就回头了啊。这就说明我们过去生中有善根啊，这一生觉悟得很快啊。现在要帮急，迫切需要去帮助他们求啊，帮助他们回头。我们居住在这个小区，这些邻居刘老师这个观点啊，定红师跟他母亲在一起做的报告，父慈子孝，我们这个小村都要发啊，认识佛教要发给他们
啊，告诉他们，佛教是教育，不是迷信。啊，佛教对每个人、每个家庭，决定有好处，没有坏处。我们居住这个地方，首先得度的应该是最靠近的，我们的中心在尖沙咀、汉口道这些带，我们像这些广铁也应该每一家都发，接受就给他，不接受我们就不给他。有好处啊。我们住在这个地方10年了。10年要真正有心的话，汉口街这个一两条街应该受感化。现在人贪财，告诉他，佛家生财有大道啊，多做好事，决定发财。所以要有心去帮助别人，要懂得四学法。四学法就是人与人相处的原则。第二种呢，摄善尽进。精进跟持戒有相似之处。经典里面佛虽然没说，但是这个事是好事，善恶的标准有两种，一种对自己，一种对众生。对自己有利，对众生有利，那这个事情一定要去做。对众生有利，对自己没有利，也应该要去做。对自己有利，对众生没有利，这个事要慎重考虑，该不该做？要很小心，要很谨慎。这是修方便心呐，这是随缘呐，随缘要有妙心呐，进去无上菩提，我们有一个方向，一个目标，永恒不变，就是接近无上菩提。我们采取的手段，先到极乐世界，到极乐世界就成就无上菩提。第三个，利要尽尽，利是利益，要是喜欢，念成乐也可以，乐是快乐，为情化众生，先修于道这就是我们要把好的东西介绍给别人。让大家都知道。
啊，我们要尊重别人，要敬爱别人，啊，传递善行善言，帮助大家断恶修善，帮助大家改邪归正，端正心念，这个地区就没有灾难了，灾难就能够化解，这个地区的人民会幸福快乐。啊，这个地区会非常稳定成长。啊，无论在哪个方面，啊，带给这个地区真实的利益。啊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。